我是刘凯西。《暗黑冠军录》是一部看的会让人非常的心痛，但是又会让你去思考人前跟人后不同面向的一部电影。《暗黑冠军录》改编自美国真实事件，挖掘出千万富翁约翰杜邦的心理真相。一个人就有两个面，一个叫做人前，一个叫做人后。他人后可能藏着另外一个更大的一个恐惧或是秘密，会很有感觉。再仔细多想一点，就发现说像这样子的人其实一直出现在我们身边。喜剧泰斗史蒂夫·卡尔演活阴郁可怕的富翁角色，令影迷跌破眼镜，获得奥斯卡最佳男主角的提名肯定。他会给我们一个很大的落差，就会觉得说，哇，你以前原来你是这个样子的，你也可以这个样子哦，我以前都看错你了。理想世界本周带你深入《暗黑冠军录》，一探美国摔跤史上的惊人谜团。每周一至五锁定 UDN TV 异想世界。